近日，根据中国航空报报道，由中国航空工业昌飞制造的 AC313I 型民用直升机的首个铁鸟台试验机，在今年8月完成总装下线后，经过相关质量检查和准备，目前已经安装到 AC313A 的铁鸟试验台，开展一系列试验工作，为实现这一型号的早日首飞而助力。什么是铁鸟台？提到这一新闻，相信大家首先注意到的是铁鸟台这个东西。虽然在航空工业之前的报道中很少提到铁鸟台，但是上铁鸟台却几乎是所有飞机型号在总装制造之前必须经历的一道试验程序。如果简单来说，那就是咱们可以把铁鸟台当作一架不能飞的飞机，除了趴在地面上，它的几乎所有分系统都和真正的飞机基本一致。比如，从先前我国针对 C919 大型客机建造的铁鸟台来看，该型铁鸟台除了拥有与 C919 比较类似的外形，更重要的是它安装固定了 C919 几乎全部的机上分系统，比如航电系统、起落架系统、液压系统等。相关型号在铁鸟台上测试时，可以专门对型号的某个分系统，比如液压系统等进行测试，以发现可能存在的问题。更高级的铁鸟台甚至可以进行交联测试，也就是像真的操纵飞机一样，对飞机的大多数分系统进行综合测试，以发现各系统相互影响下可能存在的问题。这么一说，相信大家能明白 AC313A 这次上的这个铁鸟台到底是啥东西了。AC313A 有哪些改进？简单说完了铁鸟台，咱们重点要说的还是这个型号 AC313A。其实从图片中来看，估计大多数人心里都是一句话切，啥 AC313A 啊，这不就是一个典型的直8L 吗？从它那个长得跟 EH101 一样的机身头部，跟西科斯基 S92 类似的机身中段、机身两侧油箱，还有带着浓浓骚点321超黄蜂风范的3发动机设计，以及 AC313 后边的这个 A， 无不昭示出该机的直8L 血统其实没这么简单。你说 AC313A 和直8L 有点像，那肯定是没问题的，但是该机相比直8L改进并没有咱们想的那么小。说 AC313A 跟直8L 有点像，除了二者的整体构型比较类似，外形更是密之相似，其实 AC313A 的航电系统等一些分系统也沿用了直8L 的设计。毕竟直8L作为我军直负8系列直升机截至目前改进最为成功的一个型号，它的大多数分系统设计比较成功。但是 AC313A 和直8L 相比，剩下的几乎都是不一样。一方面，相比直8L 这个军用型， AC313A 是个民用型，在一些机载系统，尤其是成员系统上，肯定要符合民航系统的标准。这意味着 AC313A 在这些系统上，可能反而要比直8L 更加先进一些。其次是对发动机的安装布局进行了改进，无论是最老的骚点321超黄蜂，还是最新的直8L， 在发动机的安装上几乎全部沿用了一边两发、一边一发的3发布局，3台发动机呈现出串列式安装在机身上部。而 AC313A 从设计模拟图来看，似乎采用了两侧一边一台，第三台发动机安装在发动机短舱尾部的品字形布局，这也是它在动力系统上相比直8L 最大的不同。据说在重新设计了发动机的安装布局后， AC313A 的动力安装损失降低了 3% 左右，这在一定程度上算是客观上起到了增加发动机推力的作用。但是 AC313A 在性能上对直8L 的优势还远远不止这么点。根据航空工业公布的信息， AC313A 这种民用机型在商载能力上相比之前的直负8提升堪称巨大。有消息说5吨外挂吊挂作业时间相比 AC313 型提高了2倍以上，高原商载能力提高了 40% 以上，这个数据即使相比直8L， 优势都是相当明显的，而且也不是单单更换了性能相同的发动机，使用了新的发动机安装方式就能达到的。因此，要么是 AC313A 相比 AC313 在机体减重上有了巨大的堪称颠覆性的进步，
这种可能性有，但是可能性不太大。要么就是 AC313A 相比 AC313，也相比直8 GL 等，换用了新型的发动机传动系统、旋翼系统等，通过综合施测，才在主要飞行性能上达到了巨大的技术进步。其实，在 AC313A 直升机需要上铁鸟台的细节来看，该机的技术改进程度似乎确实比我们想象的要高一些。毕竟，铁鸟台主要测的是什么东西？主要测的是飞机的液压系统，测的是飞机液压、电源和航电系统等的交联。如果这几个系统的改进不是很明显，相比基准型只是小改进，或者只在航电系统上进行了改进，那么完全可以通过航电系统模拟机完成地面测试。如果它的大多数分系统都仅仅是直8 L 的军改名，那么也没有必要专门进行铁鸟台测试。现在既然 AC313A 上了铁鸟台，就意味着它的主要分系统，尤其是液压和传动等系统，有了脱胎换骨式的改进，必须重新做全系统综合试验，这更是侧面证明了 AC313A 的技术改进程度。AC313A 的改进释放了哪些信号？说了这么多 AC313A 的改进，很多读者可能会觉得有点没意思。AC313A这不就是一个民用直升机吗？到底有啥意思？其实不然，要大一万说，正好比当年的 AC313直升机，事实上启动了直负8新一轮改进，并诞生了海军的多个直负18型号一样。AC313A 型直升机的出现，意味着直负8直升机的改进尚未结束，直8 L 直升机似乎并非直负8的终点。当然，相比之前的一切型号，直8 L 的改进确实很多，将航空电子系统从准第3代升级到了第3代综合化航空电子系统，提升了飞机的操纵能力和飞行员的信息获取能力，将直负8系列万年不变的机舱进行了重新设计，从高到扁，将原本的地板油箱改为两侧油箱，提高了成员的上下机效率，更提高了直8 L 携带作战载荷、作战装备的能力，配全了 ECM 系统，增设了先进的 MOS 导弹逼近告警器等，更适合在高危战场环境下实施空中突击作业。因此，直8 L 一向被视为直负8终极型。但是，从目前的情况看，直8 L 并不完美，依然存在值得改进的地方。重点就是它的动力系统。咱们前边说了，直8 L 的动力、传动、旋翼3大系统，实际上和直8 G 并没有拉开差距。这一方面受限于该机在设计时我国航发动力的水平，另一方面也是为了快速形成战斗力的需要。这使得直8 L 尽管载荷效率和最大起飞重量相比，直负8系列的接近14吨有了一定的提高，但是提高的并不明显。一切为了降低研发难度，一切为了快速拿出成品。从这个意义上讲，直8 L 在目前看依然是小步快跑的产物。相比直8 L，AC313A 可谓是把直8 L 的缺点给改了一个遍。航空发动机的维护性、操纵性不佳。OK， 换成了国产新型航发，动力系统的总体设计不太合理。好办， AC313A 的动力系统几乎就是全新设计的，航发、传动、旋翼3大件全部都换掉了，甚至还增加了发动机、防冰和航发健康管理系统等，连发动机的布局都给你改了。这么3下5除2之后，该机相比较直8 L， 提高的估计不是一星半点，更可以被称作是真正的完全版直8 L。同时，按照我国在直负8 AC313 平台上先搞民用，再转军用的特点，咱们几乎可以确定 AC313A 在主打民用的同时，也兼顾着为直8 L 的后续改进型探路的任务。一旦条件成熟，甚至就在 AC313A 研发的后期，咱们有极大的概率会启动直8 L 后续机型的研发工作。由于直负8的编号已经用的太多，这个后续机型可能会叫做直8M神马。相比目前虽有进步，但依然无法做到尽善尽美的直8 L， 这个后续的直8M 兼收了直8 L 优秀的航电系统和机舱设计，又兼收了 AC313A 先进的航发、传动系统的设计。除了载荷效率提高明显，估计在载荷数据上相比直8 L 还会有更大的飞跃。
这可以被算作是真正的终极版直负8，也将成为我陆航空突部队真正的目标机型。超级田园种马。总之，伴随着 AC-313A 的出现，不仅预示着我国的直升机工业跨上了一个新台阶，更预示着直负8的故事在我军中远未结束。